外金明天下，美国联准会呢连续第三度呢维持利率是按兵不动的，而且从点阵图看得出来呢，联准会在明年降息的次数呢至少会达到三次。那么也激励美国股市呢在昨天大涨，台股在今天也来到了一年八个月的新高。不过现在美国总统拜登的支持率呢却是非常的低，不过却也有报告说呢，拜登的支持率越低呢，反而是会变成美股上扬的一个非常好的契机。而说到在美国跟中国之间的关系呢，现在持续的紧张，但是美国呢却有74个这个机构呢，他们像包括在中国以及在香港的这个企业呢，注资的这个金额达到了2.2兆元，这会不会让美国对中国的制裁现在出现破口呢？另外在台积电的部分呢，今天填息哦，那么是秒填息的一个情况，表现呢可以说非常的亮眼。那么台股在接下来农历年前是不是真的可以上18000呢？以及台股来到了这个水位之后呢，接下来到底这个要如何来布局，包括呢年增还有月增的这个双增股，接下来到底该如何来挑选？我们在今天节目现场为您邀请到金周刊副总主笔段诗杰，大家好；财经专家游廷浩，大家晚安；资深分析师谢晨彦，非常好，大家好；资深分析师林信富，大家晚安。好，我们先请教廷浩，这一波的升息循环现在已经可以宣告是告一段落了吗？从昨天联准会主席鲍尔最新的这个声明呢，也可以看得出来，而且从大家非常关注的这个点阵图看得出来，明年至少降息的次数会达到三次。没错，基本上我们可以把它定调为，这是联准会主席鲍尔在本轮升息态势以来第一次发表很显著，非常明显是属于鸽派式的谈话。对，他本身的谈话并不是重点，因为他基本上也提到了通膨到现在为止还是相对比较严峻，我们必须长时间的去观察它的变化。但重点是从点阵图我们就看得出，本轮联准会官员对于明年利率预期的变化，基本上就是降息三码起跳了。那事实上市场的预估值啦，因为降息它不一定是完全的好事，如果他明年给你预估降个七码八码，那市场不跌才怪呢。为什么呢？因为我们都很清楚利率的调降它可以适度引起流动性，毕竟你利率调降了，那你投资人要借钱，他付的利息就变少了，他更有利于资产的炒作。可是如果你一路把未来的降息路径降个七码八码都说好了，那市场就会怀疑联准会是不是已经意识到经济形势有严峻恶化的窘境。所以呢，最好试出那点我会降一点点，但是我不会降太多的这种预防性降息的论调，那市场上资本市场就非常乐开心了。所以现在明年会降息并不是因为明年的经济一定很差，而是有可能会变差，所以我先预防性的降息。没错，所以你可以观察到，在整个2024年目前的点阵利率图，因为它是由12名官员所投票来预测明年的利率点位变化，从现在的5.25%到5.5%下滑到明年大概中位数是4.6%，所以基本上就是降息三码到四码起跳。那有没有可能持续的下调？我们要看明年的点阵图。那至于2025年是否会显著的下调，这就不一定。点阵图我们不能预估太远，因为市场的每一次的 FOMC 利率决策会议都会改变。我们真正要留意的几个方向是。联准会这一次除了公布点阵图以外，也针对整体经济的形势发表了自己的预测图。联邦基准利率它中性下调是一个长期的趋势。我们真正观察的是 GDP 成长率的部分。我们可以观察得很清楚，整个2023年的 GDP 成长率，今年年增联准会是提高了很多，来到2.3%到2.4%。但明年突然就降回到2%以下了，市场会怀疑那联准会的意思是明年经济不会好吗？那干嘛把明年的年增率给调降呢？我个人认为联准会到目前为止对于明年展望仍然是定调为软着陆可能性比较大。那为什么要调低它的经济预测成长呢？因为今年基期太高了，他把今年的经济成长率调高，明年当然会因为基期效果稍微有一点回档了。基期高，所以明年当然会比较回来。对，所以2025年又会重新回到一个上行的轨道。对，那再来是失业率的部分，联准会预估本轮大概在明年稍微超过4%以后，后年就会均值的回调。所以只要失业率没有来到5%，基本上我们就会定调为就算它是衰退，也非深度衰退。为什么？因为衰退定义其实很多种，通常只要连续2个季度的 GDP 呈现负增长，我们就可以称它为衰退。可是刚才也提到了，那过去如果跳太高，稍微跌回来，这样子算不算衰退呢？其实不算。真正的定调区别就是失业率有没有大幅的飞增。那按照联准会给予的预估图，联准会是不相信明年会有大规模失业的情况发生的。所以如果明年 GDP 还是在走皮，数字不好看，那代表真实衰退吗？我认为不是的。所以基本上联准会的态度很明显，明年就是软着陆。原本市场预期是脸着陆嘛，到现在这个
可能是轻度衰退，到现在是软着陆。那我相信哦，直到市场上意识到不着陆的机会大幅提高之后啊，你才要担心股市有没有激起过高的问题啊。不过我们刚才也提到了，联准会为什么在这个时间点呢、啊，它不趁机去歼灭通膨呢？你说？你对于明年经济预期不错啊，你认为有机会软着陆啊？那现在市场上风险资产炒那么高，对，道琼都创历史新高了。你看到纳指、标普、费半都创下今年以来的历史新高。哎，资产价格炒作这么凶猛，你为什么不稍微抑制一下呢？反正现在经济没什么大问题嘛。原因有几个，第一个是我们观察到美国啊，从实质平均每小时的年增率啊，目前已经连续7个月啊都保持在正值区间，说明什么事情呢、啊？联准会觉得自己现在做的蛮够的，我现在升息已经升到我现在的利率水平啊，是比通膨率还要来得高，甚至我连我的工资的名目增长都比通膨来得高，所以现在美国的工资好不容易已经连续7个月都跑赢通膨了，我要不要再进一步升息呢？认为不必，为什么？因为我已经达到了部分条件。那再来哦，联准会为什么我把它定调为预防性衰退哦，因为联准会这一波符合市场的预期啊，它有一个针对性的意味。什么针对性的意味呢？就是我们观察到明年经济会不会下行，其实还是会，因为消费正在退却。而明年我们看高盛啊、摩根士丹利啦、JP Morgan 啊、巴克莱、花旗哦，明年预估经济最为疲惫的季度啊，在哪两个季度啊？就是明年的2季度到3季度、三季度，对，表现幅度啊是、你看花旗预估比较悲观，认为是负增长啊，这样就算衰退了、那你像是摩根士丹利啊、JP Morgan 啊，预估大概都是0.5%左右的增长幅度、所以如果明年2到3季度是表现最差的季度，那现在市场普遍预估只是什么时候开始降息呢？在明年的3月份，也就是故意啊，在你可能消费衰退之前的前一个月。我先给你降息，我第一季就先降息。对，那我就看你到时候衰不衰退嘛。对，你不要觉得说降息一码好像对于投资人没有太大的影响哦。这对于很多我们看到资产阶级或者资本家来看的话，你降息一码等同于表态利息降息循环可能已经开始，到时候你等同于这个释放出那种利率下滑对于资产炒作的讯号啊。你利率都愿意下调了，你不就是告诉大家不要来存定存了，不要来投资货币型基金呢，赶快去进行新一轮的投资嘛。所以呢，如果他故意卡在衰退之前一个月降息的话，我认为是有蛮显著的提振作用的。那再来第二件事情我们要关注的，联准会为什么现在不趁机的歼灭通膨，除了刚才聊到的几个原因之外啊，另外一个就是联准会的升息效果啊，它传导企业过去来看通常是5个季度左右，也就是说联准会它的紧缩效果一直到企业的利息啊支付有一点困难的时候，差不多要隔1年初。那你可以观察到什么时候我们开始降息的，什么时候我们开始升息的，大概是去年的3月份左右、对，那你往回推5个季度，就是现在到明年年初，所以明年年初这些企业的利息压力突然来了之后，我又给你适度的进行一些降息，情绪性的释放。所以我们现在有两重打击，有一个是升息正在进行中，这是现在进行式，但是降息的预期会扰乱企业的心智，企业本来都要进行资本准结了，不敢投资了，要降息了，那我好像就没这么恐怖了。所以我常跟投资人分享，这个联准会跟市场的关系，它本身就是一个博弈系统，就好像男女朋友一样，联准会就像男孩子，市场就像女孩子哦。这个过去啊，市场总是要求联准会啊，不要再升了，不要再升了啊。但是联准会呢，啊说我们会顾及经济呢，但是实际上它还在升息哦。所以呢，这市场上啊，学久了，他也会看一下男生到底有没有对你真心。你口口声声说爱我、喜欢我，但是也没陪我看电影，也没有陪我逛街，市场就不买单了嘛。但现在联准会买市场的单了，联准会开始符合市场的预期了。所以我们反而要观察一下，因为按照过去几次的经验啦，通常联准会只要是属于这种预防性降息所采取的年份啊，股票市场的多头氛围它一定可以持续。为什么？因为它的降息的目的不是因为经济不好，它就是让大家喘口气，让这个击鼓传花的游戏能够持续下去。所以股债市接下来是持续看好了啊，没错。所以基本上我定调明年而言呢，由于经济的向好啊，股市的多头延续没有太大的问题。但对于债券市场的部分呢，明年有预防性降息的可能性，就代表着明年的债券市场它是一种初升段，而并不是主升段哦。因为主升段必须要搭配着一连串的降息态势。
市嘛，你不可能期待明年股市大涨，债市又大涨，它迟早要有一点替代的效果。所以对于明年而言哦，基本上两项资产都有向上的区间，但是报酬率可能会相差比较多，股市会比较多。哎，对对对。好，不过我们说到股市，现在大家有说有一个指标哦，非常有趣，可以来看，因为美国总统拜登他现在的这个支持率有来到一个新低点，但是呢，却有报告是说他的支持率如果越低的话，反而对美国股市是看涨是有利的嘛？啊，对啊，拜登最近也是受到非常多的干扰啊。你看，在昨天众议院才这个以221票对上212票啊，展开对于拜登的弹劾调查了。不过你要知道，因为弹劾一定要经过参议院同意，那参议院目前为止还是民主党掌握的，所以它基本上算是一种政治攻防而已哦。不过我们看到最近很多的美国，你像是 CNBC 啊或者彭博社啊所做的研究却显示哦，拜登支持率现在是蛮低的啦。我们按照 MSNBC 哦目前的统计民调啊，拜登大概31%，落后川普大概36%。那现在的状态哦，反而很多的投资机构认为啊，这种状态反而是不错的。为什么呢？因为现在越低的总统支持率啊，可能越不容易出现这种低于预期的状况。什么意思啊？就是说我给你的评分就给你考50分而已啊，就你最后啦，这个考52分还是没及格，那我可能反而会增加我的预期。什么意思呢？就市场上现在对于拜登的经济政策的有感度并不是特别高，但是也就代表着我没有给你过高的期待，所以你未来一年也不用做什么事情，可能差不多就这样子啊。那反而如果未来一整年拜登又采取更高强度的财政政策，让民间有感的话，反而就有利于提升。所以在这种状态底下，我们可能可以观察拜登在明年的总统大选呢，还有一年左右的时间，一年可以发生很多事情啊，说不出有什么财政政策有可能实施哦。我们按照美国在过去民主党和共和党啊执政团队啊所进行的回测报酬显示啊，历史经验啊，通常是美国总统如果是属于民主党的时候，美国股市的表现是比较亮丽的哦。这个回测是很明显的哦。我们看到过去几次当中啊，民主党的总统一共有18次，共和党一共有15次哦。我们从标普百指数来看，你看民主党总统呢在执政期间是1.04%左右的报酬啊，但是呢共和党是0.29%，差了大概有接近5倍的时间哦。那为什么如此呢？其实在近代会更加的显著，共和党是主张哦进行资本上的松绑，或者说有利于减税啊等等相关的右派政策哦，而民主党是偏向左派政策的财政刺激哦。那我们都很清楚，从2008年以来，基本上整个美国股市的基调它完全取决于政府的宽松力度，它就取决于联准会和这个我们看到行政部门哦。所以当民主党啊它的左派政策就是进行大量的这种财政补贴的话，那很明显都对于股市有显著的拉抬效果。我们始终要了解说还有一年的时间，这一年它不一定会符合自然的景气周期。为什么呢？第一是我们刚才聊到的，联准会在停止升息以后啊，股票市场不见得就向下崩跌，预防性降息也不见得会向下崩跌，只有它是纾困型紧急性的降息才会。所以按照过往的经验显示，标普500指数啊在利率高点的当下，通常啊整体涨幅啊3个月是9.09%起跳的，是表现幅度来的最高的。你在前3个月或者说已经开始降息后的3个月表现都没有这么的亮丽，但现在这种状态来看的话，我个人认为啊是一个恰到好处的状态。为什么呢？刚才聊到了嘛，鲍尔的态度是这样，劳动力市场表现不错，明年经济也不差，通膨又在下行，那我给你点甜头，我还给你预防性降息啊，用这样的一个态度，市场当然会因此而开心啊。而且呢，明年又最大的变数，那如果拜登突然来一个财政刺激呢，那市场不就乐开花了吗？所以我个人认为啦，我们现在所看到的整个美国股市的概况啊，它其实是往越来越健康的方向走，但是呢也随着越来越健康，上车的人就会越来越多，所以我们反而要小心未来几个季度有热情乖离过度推高的疑虑，但现在这种状态啊，目前持续的向上来进行挑战，我认为不会有太大的问题。好，刚刚廷浩让我们看到呢，美国的这一波升息循环，在昨天美国联准会主席鲍尔的一番谈话，大家觉得这一次的升息循环已经告终。在明年，从目前的点阵图来看呢，降息的次数至少会有3次，而明年美国经济软着陆的机会非常的大，而且股市呢也是持续看好。那么在台股的部分呢，会不会也受到激励呢？我们先请教幸福哥，在今天台股的部分呢，表现当然也是非常的亮眼，包括台积电秒填息，包括台股在今天已经站上了1年8个月的新高。对，今天台积电呢是除息哦，这个3块钱哦，除3块钱。那其实今天一开盘呢，就马上做了一个填息的动作哈。其实过去台积电来说的话，大部分的时间呢，我印象当中大概一半以上哈，它大概会在3到5天，甚至当天它就完成一个填息的动作。因为台积电呢，它其实哦就是
台股的一个缩影，因为它占有台股的这个比重其实非常的高，大概有三成。那今天呢一下子秒填息，其实你如果还原全值的话，大概已经来到这个位置，就是585，跟前高是差不多的，585，对，585，然后呢今年的高点是594，大概还有9到10块钱的空间。但是目前啊，我看到的全不管是外资或本土法人，他们给的这个目标价没有一家是低于6字头的，对，那甚至还有人喊到7字头了，因为今年台积电大概赚30到31块，那明年呢大概平均下来估大概赚36到37，36到3，也就是说你用30去算明年36好了，其实台积电啊目前的版本是会成长大概20%，这么大的一家公司，全球晶圆代工的龙头，明年居然有机会成长20%，这个是相当不容易。当然也一方面是因为今年基期比较低，然后又搭配明年的整个复苏，还有 AI 的一些产品，所以告诉我们就是说，我们就以这个假设36块来估好了。其实长期以来了，台积电呢本益比会介于15到20倍之间，所以呢，其实以目前还在600块以下的价位，我觉得其实还是不算贵，虽然说从低点大概516、520涨上，对，大概涨一成。涨一成，涨了60块钱，涨一成。不过我觉得接下来呢，台积电虽然它不会天天涨，因为毕竟它权重太大了，但是呢，我觉得在600块以下，只要有拉回，观众朋友还是可以留意。那今天有一个重点就是新台币了，因为像刚前盘中甚至超过对对对，像刚刚廷浩有讲就是鲍尔终于松口了，对，那也预计这一波呢，这个升息循环已经结束，明年要正式进入一个降息的循环，所以此言一出。哇，整个不只是新台币了，整个新兴市场货币都出现了强势的上涨。台币今天盘中一度，我那时候看升大概2.5角吧，后来应该央行最后尾盘有出来主升，所以最后呢升值是大概2角，接近2角，不到2角。那大盘呢也因为这个基地是过了这个前高在这里，那当然因为今天过高它也带有量，大概是3500到4000亿成交量，前面一段时间大盘在横盘震荡整理大概都是3000亿左右了，所以我觉得接下来呢可能又会开始进入横盘整理期，因为今天你说一下涨100多点，那如果说每天都这样100点200点在涨，很快就1.8万了，甚至明年过年前就看到20000了，也不可能了，所以还是会先整理一下，对对对，会整理，因为其实新台币它不会说一路强升，所以接下来我觉得到过年之前，今年过年大概是这个2月份，这一个多月的时间呢，我觉得指数当然是看多，但是不会一路大涨一路大涨，因为第一波涨上来的时候是又急又快，这里这一波又急又快涨了1500，但是你不可能都复制这样的走势了，接下来我觉得大盘是温吞，但是呢个股的挑选就会非常重要。万八还是有机会，有机会，但是会慢慢推进了，会慢慢推进。那当然选股的部分对，大家会比较关心，那我要怎么挑股票，这是一个重点，因为现在已经大概12月中旬了，那大概1到11月的营收我们都知道了，是，那我们有没有机会先找到今年第四季这个营收跟获利状况不错的公司？那我这边提供观众朋友一个方法，就是我们用滚动式的营收来去看，因为我们通常看营收就是一个月一个月嘛，比如说这边有，但是现在最后一个月还不知道，对对对对，但可以先去推估一下，对对对，就是我们看一个月它有 MOM YOY 的正成长嘛，这边挑出来都是这样，那我们所谓的滚动式就是有时候它一个月当月突然认列了什么很特别的营收啦，或等等，有可能会单月暴涨或暴跌嘛，那这个其实数字就会算是比较例外状况。那什么叫滚动式？就是我们用3个月的平均值，或用12个月，近12个月的平均值。其实如果说它出来还是成长的话，代表其实这家公司是走在成长的轨道上。所以你可以发现，像今年，应该说从去年开始，为什么那个重电股会大涨？你看到，像华晨最近涨一波，它开出来的营收，哇，这个11月 YY 居然成长1倍呢。然后你用3个月平均去看，说，11月会不会是公司中了乐透还是什么？突然营收暴增。而且它选前又有政策的。对对对对对，没错，但是你用3个月平均去看，哇，它也是成长100%。然后呢，近一年12个月成长55%。那当然，华晨跟亚力可以一起看了，这个都是重电族群，你看都是成长率都不错，对，还有呢，另外还有包括像最近很强神盾集团，还有这个传产类的，像这个车用的耿鼎、青钢、新象，这是游戏股，还有羚羊创新，都是符合这种所谓滚动式，3个月跟12个月的移动平均，他们的这个所谓的这个营收都是成长的，要搭配外资的买卖潮去观察，我觉得也可以搭配一下法人的筹码，如果说有法人筹码来加持的话，对它的股价这个动起来的几率会更高。那我们直接来看一下 K 线好了，这个观众朋友一定会说，怎么好像角度很陡呢？这个
我记得我们上次来有讲过一档黄仓，那时候十八九块，对对对，其实是从十块涨到十八九块，是。所以那时候如果大家看图形，你会觉得哦，它角度也很陡，对。可是没想到从十八九块涨到三十八块，所以呢，其实我要告诉观众朋友一个概念，就是哦，我们一般的投资人哦，会比较看重它的价格。哦，就是你会看到说，哇，好像已经涨不少了，已经涨很多了，对对对，还可不可以上车？对，但是法人或一些真的他们会去算这个公司哦的这个真实价值的人哦，其实主要是什么？看不是看价格，是看价值。嗯，哦，真的会去算公司的这个未来成长性，是看价值，不是看价格哦。这一点要跟大家报告。嗯、那这家公司可能大家比较陌生了哈、哦，它的代码是什么？8930了哈。这家公司大家比较陌生哈、哦。做什么其实很简单，你看它名字，它有个谐音，它其实就是做轻钢架跟隔音板，这个东西完全你会觉得说好像没有太高科技嘛。哎，可是为什么它突然最近股价涨这么多？其实很简单，它也是公共工程的概念股，所以很多公共工程概念股也是涨很多啊，重电啊什么。那它做什么？其实它做的东西很广泛，像捷运站上面，如果哎大家有去那个忠孝新生站，往前往抬头一看，上面那个棚顶就是它做的。哦，隔音板啊，轻钢架、啊，虽然看起来好像是钢铁股，但其实还是有搭上这个对对对对政策的题材。对，而且他明年还有个大案子开始要做，就是那个我们桃园第三航厦，嗯，哦，现在已经盖的差不多，准备要开始进场去做那个天花板什么，嗯、这个就他的受惠哈、哦嗯。那另外一个是星象游戏，对游戏哈、哦，就是大家过年喜欢玩那个明星三缺一啊、哦，就是他做的。你可以发现，其实哦，他的这个走势为什么会这么厉害？其实啊、哦。它的这个营收啊，过去半年六个月里面有四次是创了历史新高、嗯，所以你可以发现盘之前比较不好的时候，它没什么跌，它就一直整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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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十一月、当大盘转好之后，它震荡整理一下，哎，突然最近又开始暴冲了。为什么？因为大家会觉得说，哇，你这个半年之内四次营收创新高，那接下来又快过年了，你的营收一定会不错、嗯、所以像这样的个股，你可以去评估它的价值，目前的股价是不是满足点到了、哦。好，刚信波哥带我们看到的是在台股的部分、嗯、另外再来关注，现在美国政府呢还是不断的在打压中国的科技业，我们来看到现在却传出了这么一份报告，说公共退休基金，那么美国现在呢其实包括这个公共退休基金在内总共74个机构，陈彦真很难想象他们像中国跟香港的企业竟然投资的这个金额超过了2兆台币，而且有一些资金跟敏感的技术有关，这会不会变成说我美国现在要制裁大陆，那这变成是一个很严重的破口呢？拜登如果会讲台语的话，他应该会摸啊，起喵气嘎爆的，对不对？他明明很认真跟商务部他们一直在扩大这个实体清单里面的这些公司，一一的把它列出来。是，而且之前我记得从川普开始一直到拜登接棒，不是都已经严格去限制相关美国的资金去投资一些敏感的企业吗？结果没想到这份报告，未来联盟的报告里面74个，哎，对，74个。那我就在想说，我因为我有看它的细节，因为74个一般来讲，我可能觉得是一些小的一些基金什么，不是，哎，有这个退休金，哎，还有校产的那种特别的基金有没有？然后还有基金会的钱呢、欸？那怎么会这样？然后投资了700亿，这些700亿美元呢、欸？对，2兆多台币。更重要的是投资，你说阿里巴巴啦、腾讯啦，然后 TikTok、字节跳动，反正就是我反对，我觉得敏感的你他都去投资啊。然后路透这里也特别谈到一个事情哦，因为你说这几个他可能觉得说啊，反正这些大公司我们那时候筛选的方式啊，我们以前就开始投啦、啊、哦，诸如此他们有解释哦。可是路透讲的这个我觉得就更诡异了，为什么？因为中兴是实体清单里面的一员，对不对？所以你要出口什么硬体设备给他给中兴是不行的嘛。好，但是呢有一家叫灿星，这个灿星，中兴是灿星的第二大股东，嗯，中兴是灿星的第二大股东 OK。然后中兴有出货给灿星、哦、那中兴没有被制裁，可中兴被制裁，可是灿星没有，灿星没有。那但可是这两个就有关系、啊，对，他是他的股东。你如果一般来讲，我们叫什么？你在写财报的时候，你要关系人交易这些都要注记，对不对？是。好，更有趣的事情是，中兴买不到美国的软体，灿星可以。那灿星买到，意思就是中兴给他用就好了嘛？对。而且他还有两个资金在支持他哦，其中就我所知是富国银行的资金，还有一个是一个基督教大学，那个可能我们就他的身份就可能比较小，
但是更有趣的事情是，灿星的晶片设计是出售给谁？上海思南卫星导航公司。这个公司是干嘛？海军跟他在为海军战略支援卫星导航系统。那有没有跟军方有关？可是当时的实体清单里面不是讲得很清楚吗？不能提供军事用途。之前联盟队也是跟这个辉达说，你要给这个中国的 AI 晶片，只能用在商用。是。结果这个灿星不是就是军用吗？军用，对。哦，所以你看路透有没有点出来？科技股靠美国的资金养大的。其实，所以我不理解你拜登到底在干嘛？你要制裁他，可是实际上。你底下的人都私底下，我觉得可应该算光明正大吧，因为路透都查得到，对不对？好，而且更让大家没有想到的是，制裁的结果应该这个半导体，因为半导体其实范围还是很广，不可晶片，包括记忆体也是嘛，对不对？结果没想到这个长兴存储在旧金山 IEEE 国际电子元件年会发表了一篇论文。好，发表这个论文是什么？GAA 架构，我们别忘了，这个 GAA 架构是三星已经先用了，对，台积电说它等进入二奈米的时候，它才会来采用，对吧？好，那现在长兴存储它提出了这样的一个论文的一个报告，告诉大家来发表这个技术，代表什么意思？我写的这篇论文，我告诉你这个技术我可以掌握哦，我可以哦。所以长兴存储他们也有这个 GAA 的技术，在包括它最新的这个记忆体的一个进展的一个发展，我们发现只落后这个韩国两年，那结果变成你美国怎么去压制？结果它发展的越好，所以你看哦，现在雷蒙多说，因为华为晶片的进展突破，他们也吓一跳，七奈米对不对？对，而且这七奈米是中兴，当然他说这个要想办法采取更强烈的行动，尽可能强烈的行动。为什么？如果他在看我们今天这一集，他想一想，发现要更强烈，不止华为啊，还包括这个灿星啊，包括长兴存储啊。对，当然另外一个，我觉得还是没我们还是可以去看啊，就是整个科技产业的发展，其实很多是骗钱的，因为你看很多都倒了，注销啦，吊销，然后31家的晶片企业消失，所以有好也有坏。但是整体来看，企业的发展，我们看一下哈，现阶段的状况是不是很好？因为我们以汇率啊，他对接下来中国经济的态度来讲，他认为明年的成长还是放缓，从5.3降到4.6，是持中性的态度，但是可能不会保五，会放缓到4.6。那这当中其实重点还是在房地产哦。虽然说目前他们对于房地产放款啊各方面的限制，希望能够放宽。但是我们还是有看到房企的风险，这其中一个最指标性的是碧桂园哦，杨惠妍他们最近有一个很重要的宣布，就是能不开不支出尽量不支出，然后主管没有配车了，你要用车你自己开你自己的车，你要出差尽量不要报支出，更重要的是减薪，减而且齐头式的减，减成多少？一个月10,000块人民币，就一年120,000。好，那。不是因为，如果不是因为他减薪，我才不知道他的薪水那么高，因为他本来是千万，这么一减，他减了96%了。哇！但是哦，原来你领那么多钱，把公司搞成这样，你好意思哈？那现阶段不止这样哈，包括原本大家不是说限制房价吗？现在官方的说法是说，哎，这是一个正常的市场行为啊，有什么关系？然后呢，我们又发现很多人要去坐网约车，结果坐网约车，他发现说，哎，我要去跑，就是我们所谓的 Uber， 对不对？我赚不到钱，我还要背贷款。然后现在连网友都说，日子过得很苦，我要存钱，那我只能做一些假装存钱法，假装我怀孕了。那我要养小孩，我要买这个孕妇装，我要买婴儿食品，我要把钱存起来去买那些东西。哎，最后我也没有小孩，我也没有怀孕，我就存到钱了，都是假装。所以你会发现哦，经济状况其实还是相对辛苦。虽然说晶片的发展好像有一些突破，但是整体的经济氛围其实还是有一些下行的状态。好，刚才我们看到是在中国大陆，现在这个经济下行的情况呢，目前来看还是非常的显著。不过我们说到整个趋势面，要来看到，大家都说呢，这个 ESG 是现在所有企业呢都希望可以再发展的。在这一期的这个《金周刊》就有特别报道，我们要请教副总主笔提到二次革命来了。在这一次《金周刊》有特别提到这个直击杜拜，在这一次的这个气候峰会跟过去是不是比较不一样？因为在这一次可以看到很多的金融巨头。
对，这是我们同事哦，也到这个杜拜紫禁COP 28哦。那其实呢，就闻到这个浓浓的钱味了，因为这个银行家啊、投资大咖哦，其实都来了。那他们来做什么？就是一件事，让永续投资更有利可图。对，因为我们知道，其实2015年哦，这个有巴黎协定嘛，当时就说2023年呢，我们要盘点哦，这个全球首度的这个气候的这个报告。那结果盘点，今年盘点的结果是怎么样？各国呢因应气候变迁的进度严重。的落后哦，对，所以其实成效并不是很好嘛，成效不佳，对，所以大家就要一起想办法。那我们知道，其实早年哦，是这个联合国要求这些金融机构，你必须要有这个责任投资原则。什么意思呢？就是如果一家公司它 ESG 做得不好，那我们就不要投资它，把它列入黑名单，这是一种避险的思维嘛。但是呢，其实你从另外一个角度讲哦，对一些就是真的有心想要改变世界的新技术、新投资，其实它是募不到钱的，因为呢，金融机构会觉得说，哎，这个风险。我没有办法衡量你多久可以回收，对不对？到底这个天气什么时候会能够 有一些好的那个，没有办法回收。所以呢，就是为什么这个成效不彰的原因。那其实像这次这个贝莱德总裁就说，哎，其实如果有一个投资的机会，那我们让世界银行呢来承担这个最上层的风险，那把中间的这个部分，我们用这个证券化的架构来让民间来投资，那是不是大家就会有意愿去投资了，而且风险就被吸收掉了嘛？那其实像这个英国国王查尔斯也说，其实只要有一点这个金融创新，对不对？那我们呢预估其实可以大概有5兆美元的这个金额，我可以来投入到这个活动里面。那其实重点是什么？就是钱不是万能。但是呢，有钱万万不能，所以呢，你要怎么样让这个气候变迁是一门好生意，对不对？就是大家现在很受到瞩目。所以就是机构投资人他们越来越重视的是这个低碳的概念，那么也希望可以从中去获取一些利益嘛。对，那。其实对我们一般投资人来说呢，这有什么影响呢？对对，其实我们大家都知道这个 ESG 已经红了很多年，对。但是其实一般的人都会觉得说，哎，我好像知道他想做什么，但是我又不是很明确知道他能够做到什么地步，对不 对？但是以后呢，这个数据会越来越清楚哦。因为比如说像这个 IFRS 这个国际的这个财务准则哦，我们知道2026年就要跟这个国际接轨了，对。然后包括说像这个明年5月起哦，这个劳动基金。他要投资的这个标的哦，这些公司他必须是已经编制了这个永续报告书哦，否则他也不能够投资哦。那我们就可以知道说，其实以前哦，比如说一家公司它有没有减碳，它是要写在这个永续报告书上面，对不对？那它影响的是利害关系人，其实跟我们影响并不大。但是呢，以后它一家公司减碳减了多少，它是要换算到这个财务报告上面去的，就是。你可以对你减碳减多少，对你的获利、对你的营收影响有多少？它从财报上面看得出来。对，那放到财报上，那当然就跟我们一般投资人很有关系了。那我们也知道，其实很多大厂它都开始，比如说像苹果，它就要求要净零，它都已经宣示了嘛。它势必也会要求我们这些供应链，就说你一定要努力的减碳，不然的话，可能以后我们台湾又是靠外销出口，以后可能就做不到他们的生意了。所以说呢，这些大厂如果不赶快开始动，起来的话，那可能就会很容易被淘汰。好，不过我们说到这个 ESG 有永续发展，我们要特别来看到，也是在这一次《金周刊》有提到的这一家企业，它其实过去这个是新贵的一个股王，那么现在呢，它整个靠着这个绿肥的一个商机哦，到底呢这家公司叫做震撼，它是怎么样做到说它成立10年以来，每一年都还可以继续赚钱，而且它的毛利率竟然可以。达到80%呢，这很惊人。对，这个震撼生技哦，它其实呢，它做的这个产品是植物生长调节剂跟肥料，听起来好像有点抽象，对不对？那其实就是这个老板就说，比如说小麦呢，它叶子在从这个绿色的时候不能采收嘛，那变成黄色的时候它就可以采收了。但是呢，你在叶子绿色的时候多维持一天，你全部的产量呢就可以多增加1%。所以我要怎么样让这个小麦的叶子一直维持在绿色？这就是一个功夫，对不对？那再来呢？像这个牛很爱吃这个紫花木树草嘛，那其实这个草里面的这个蛋白质含量越高，那牛这个分泌的乳汁就会越多哦。那所以怎么样去提高它的蛋白质含量？其实这些就是他在做的事情哦。那其实我自己有去采访，我觉得也蛮有趣的，因为它是在南投，其实有点远，但是你进去就是它当然这个花草扶疏非常漂亮，那里面都是这个大家穿着白袍在那边做实验啊，看显微镜哦，就很有趣。其实老板也有说，你在南投这个地方。
方哦，你要找到他们超过八成是硕博士哦，真的是不容易。你吸引人才就是一个那个嘛。那再来的话，当然它就是靠药证了。其实我们知道这个人体有这个临床实验嘛，你有新药的药证，那这个植物的农药跟肥料，它其实也是有药证的。那也就是说，你拿到这个药证，你的技术在手上，你就不需要跟人家销价竞争。那所以就是呢，它这个高毛利的这个方法。那其实我们也知道说，像这个欧盟要求2030年的时候，这个农药要减量50%，肥料要减量20%。那你知道，如果这个农药跟肥料都减量，那你这个植物出来的质跟量是不是都会受到影响？是，对。那我们就必须用这个科学的方法去解决。那其实就跟人吃药一样，你不能吃多少效果多少不知道嘛，对不对？那就现在大家不都讲减碳吗？对。那其实减碳，我们知道，如果你零排碳，你甚至是负的话，你还可以把这个拿去卖钱嘛。那植物有一个很大的功用是什么？吸收二氧化碳。哦，对，所以这个农业生技呢，以后也会是在这个气候变迁里面的一个关键的环节。好，刚刚副总主笔，但我们看到呢，以后这个农业在气候变迁，它是扮演一个非常关键的环节。但其实除了如此，我们说到减碳，它是一个趋势，其实对牛弹琴，其实也可以做到减碳，到底是怎么做到的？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来关心。